教会多年来，我们大概在每年的12月，我们都会邀请弟兄姊妹参与一个叫做必要侍奉。所谓必要侍奉，称作必要，就是跟宣教有关的。我们会选几个团体，然后让弟兄姊妹可以参与，或者实际参与他们的服事，或者为他们祷告，或者每个月最少为他们奉献200块。我们多年来都这样做。大概在2014年也是一个12月有一个礼拜一的晚上，我要睡之前，我就跟上帝祷告说，这个礼拜天要讲必要侍奉的呼召，所以求主给我一点话，让我在那个礼拜天，因为讲多了，有没有什么新鲜的话，求主给我一些话让我在那个礼拜天早上可以讲。可是礼拜一晚上睡觉前我的祷告那天礼拜二的凌晨我就做了一个梦是一个彩色的梦。人家说梦没有颜色，可是我很确定那个是一个彩色的梦而且我也相信是上帝透过这个梦向我说话那是一个梦境里面就看见一个晒衣场天气非常的好阳光灿烂，然后晒衣场就晾着许多的衣服，然后有一个孕妇走在那个晾的衣服的当中，晾在那里的衣服都是 T 恤都是彩色的、粉亮的蓝色的啦、粉红色的啦，那样彩色的衣服。一个孕妇走在当中，我看不到她的脸，但是就看见那些 T 恤挂在晒衣绳上，那样像飞扬的旗子在那里飘扬然后就在这个当中我又留意到那些 T 恤都非常的小件，好像是婴孩的小孩子的那个 T 恤突然间就在我快梦醒，就一个数字，就是12可以乘以12，就在我的脑海里浮现，然后我就醒了，这样子。我醒来，我躺在床上，我非常清楚知道那是上帝给我们的托付。12乘以12是144，表示144件 T 恤，而且是彩色的，是小件的，是在孕育的，还没有完全成长成熟的这样我相信那是上帝给我们托付的一个事工虽然可能都是小小的事工。为什么这样想？就是 T 恤跟我们教会有一点点关系。早年我们在北大陆的时候，刚买了教育馆，开始有一个新的聚会的新的地方，所以我们把旧的房子整修成为一个新的可以聚会，大概可以坐200个人的会堂我们刚开始使用不久，有一天那吴罪仁牧师他们就为我们祷告，他在祷告当中他就说话，突然间他就说他说我看见这个教会不断的在换 T 恤，而且越换越大件他就这样说这样我以为他讲的就是以前的事情，教会从小小的不断的换到那个时候可以教会有200个人的会堂，可以坐200个人这样。没想到我们后来在那之后，教会继续的成长一直换。我们后来到信义神学院，然后后来到现在太原路这边仍然继续在换 T 恤。我想我们的会堂的 T 恤换得够大件了的，但是我想上帝继续给我们一些 T 恤，不是我们自己的，是一个看不见的孕妇的我们继续在那里协助帮助扩展这些事工。就在那个晚上，我躺在床上的时候，我也想到过去像好消息、像彩虹也是曾经是我们手中的 T 恤，他们都长大了他们不是我们自己的事工，不是我们就是参与协助，但是在我们的手里它长大了这样子我在躺在床上想着想着，我睡不着，我就起来打开电脑看看我们正在参与的事工。那个时候大概有40几件，但是神给我们的数字是144。
今年我再算了一下，我们大概有70件的 T-shirt， 但是我觉得神给我们的托付是144件啊！我渴望啊，我们教会弟兄姊妹一起来参与，让这个梦，陈牧师很少跟我们讲梦，很少跟我们讲梦想，但是这一个梦，我觉得是神给我们的144件 T-shirt， 是神所托付给我们的一个微小的事工。可是如果我们参与，我相信这个 T-shirt 会越来越大件的。我们一起来为这样的事来努力。